大家好，我是星车王小沈，在我旁边是一辆大众车的帕萨特。他去四 S 店做检查的时候，说让他要更换这个玻璃升降器。我们来听一下，确实有一些异响。好，现在我们把它拆开来检查一下，具体是哪里的问题。车主说呀，在这个四 S 店更换一个玻璃升降器总成大概在1500左右。好，我们再来试一下。我们看到啊，这个玻璃升降器在这个部位有2个滑轮，声音大概就是从这里发出来的。我们跟滑轮上注一些油，再来试一下。好，异响消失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内饰板给安装回去。通过我们的检查和维修以后，现在已经恢复正常。导致这个故障的主要原因是这个玻璃升降器尼龙齿轮缺油引起的。像这类故障确实没有必要更换这个玻璃升降器总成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。咱们下期再见。西瓜视频。